我家有只母老虎，名字叫老婆，长得别看不咋地，特别爱发火，每天看着他脸色，我大话不敢说，稍微一不留神就会揪住我耳朵。我亲爱的老婆呀，一瞪眼我就害怕，就像那个传说传说中的木叶叉。我亲爱的老婆呀，从来不给我闲话，永远那个永远那个我要伺候她。